日本人把他捧成娱乐圈红星，又亲自把他送上政坛高位，就连安倍晋三都曾拿他当头号对手。身上流着一半华夏血的他，甚至只差临门一脚就能官至首相之位，成为所有日本人头顶上的主子。不过当年他有多风光，后来就跌得有多惨。如今的他早已被永久沉寂于政坛，落了一个外人看一眼都觉得可怜的结局。这位人生经历了百转千回的奇人，就是被日本封为日本希拉里的谢莲舫。当然他还有另一个名字，村田莲舫。说起来他的人生确实精彩绝伦，但用权势二字就能概括完此人的大半辈子。而他的前半生自然是活在汉奸后代的名号下。作为汉奸后代，留在日本不是什么丢人的事情，可他万万不该拿钓鱼岛开玩笑。这种不顾情义只看个人利益的行为，谢莲舫倒是和自己的祖母如出一辙，也正好应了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这句话。而谢莲舫的祖母可不是普通的妇道人家，她脑子里装的小聪明和各种阴招损招，放在古代皇宫里，那是能直接干掉所有宠妃，一步步稳坐皇后之位的人。当然，也只有狠性子的人才能教出谢莲舫这样的后辈。她的祖母叫陈幸村，抗战时期特意从中国台湾跑到了大陆生活。由于丈夫早早去世，她能靠的就只有自己。但身处乱世的寻常女子最大的心愿，莫非是只求一个安稳的家，再加上能够吃穿不愁这点？这便是寻常女子最真实的诉求。不过陈幸村注定不能成为安分之辈，她要的也不只是糊口过日子。为了能在鱼龙混杂的大上海稳稳立足，长得颇有几分姿色的陈幸村利用自己出色的交际能力，四处结交当时驻上海的日本高官们。多个朋友多条路，陈幸村可能就是在心中贯彻着这句话，不停地在日本上层阶级面前刷存在感，为的就是给自己日后多留些后路。而这个女人的眼光十分毒辣，并且有着足够大的野心。来到繁华上海的陈幸村很快就盯上了烟草生意，这档子生意在当时没被日本人瞧上眼，所以比较冷门。凭借着自己在日本高层之间的人脉，陈幸村很顺利的就和当地烟草公司总代理还有英美烟草公司的总经销商搭上了线。他的野心显而易见，那就是独自在烟草业上开疆扩土，把其余人全部赶出去。口气虽然大了点，但陈幸村还真有这个能耐。靠着平日里在日本军官面前游刃有余的交际之术，他可谓是不费吹灰之力就拿到了烟草专营大权。这样一来，之前陈幸村结识的那些人可发挥了大作用。很快，他手里的烟草生意就兴旺了起来，然后在战乱期间大发国难财。这时候的陈幸村充其量就是一位被金钱冲昏了头且毫无同胞之情的商人，而后来人人皆骂的汉奸称号则是他自己作出来的。试问怎样才能让那个年代的日本人充分信任你，并且还会认为你就是和他们站在同一条船上的贼人？陈幸村便知道这个问题的答案。在日本风光无限的谢莲舫为何会有一个汉奸后代污点在身上，这都来源于他的祖母陈幸村。当国人正在用鲜血和生命将日本人赶出这片土地时，陈幸村却在想尽办法感化日本人。于是他做了一件惊天动地的大事，那就是捐赠2架战机给日军。这可是在中国很少发生的稀罕事儿。身为正在被日军入侵的受害者，倒是给敌人送上了要拿来灭我们的武器，多么扎心啊！此举竟然是一位中国人做出来的。陈幸村在捐完飞机后，还把他们分别命名为幸村1号和幸村2号，可见他非但不觉得自己的行为有何不妥，甚至认为这是一种莫大的荣誉。而令国人更愤怒的是，一举成为上海名人的陈幸村，除了给日本人送大飞机，还干起了2头通吃的间谍。当时正值抗日的关键时期，陈幸村一边讨好日军，一边还在给他们提供大量的情报。不过精明的他又怎会只接触日本高官呢？他知道自己既然已经走上了汉奸之路，就得处处警惕，若是在阴沟里翻船，那就得不偿失了。因此在给日本人卖情报的同时，陈幸村还秘密联系了国民党，暗中为国民党也提供一份情报。不得不说，做了这么多事情的陈幸村简直是当时社会上最大的反派人物之一。你说这毒蝎美人再毒，想必都不及陈幸村的一半。毕竟要是和此人一起谋事，丢掉性命都成了分分钟会发生的事情。
当然，身负各种罪行的大汉奸陈幸村，按理来说应该要遭受牢狱之灾才对。但十分可气的是，1945年，随着国人彻底把小日本赶回岛国，战时一些通敌卖国的汉奸被成功定罪，其中就包括陈幸村。不过，祸害一千年这句话能流传下来也是有所根据的，说明那些越是罪大恶极的人，就越容易活在世上碍眼。因此，狡猾的陈幸村眼看自己要受到惩罚，连忙往各大律师所砸钱，结果还真让他得逞了。律师不仅帮他洗脱了所有罪名，还把他从人人喊打的大汉奸变成了为了国家在地下秘密传情报的女特工。而罪名一解除，陈幸村立马就带着国难财和2个儿子逃往了日本。而陈幸村的小儿子谢哲信并没有继承到他那一套狡猾的为人处事，并且谢哲信也没有母亲那么好命。虽然他去到日本后娶了位漂亮的日本妻子，还生有1女，但他刚满40岁的时候便英年早逝了。而留下来的那名拥有2国血统的女婴便是谢莲舫。随着谢莲舫逐渐长大，陈幸村对这个孙女可以说是比看自己亲儿子还要满意。因为谢莲舫从性格到容貌都像极了陈幸村，尤其是敢想敢做的气魄。作为汉奸后代的谢莲舫，为何能在日本政坛上步步高升，甚至差点成为了日本第1位女首相？这就要从谢莲舫在娱乐圈大展身手说起了。由于继承了家族中的优秀基因，谢莲舫有着出众的外貌和身材，加上背后的家境也不一般。早在高中时期，他就当上了日本某家大企业的代言人，从此他的心中就萌生了当明星的梦想。当然，对于他来说，进娱乐圈自然不是遥不可及的事情。大学毕业之后，谢莲舫顺利进入娱乐圈，并且靠着一组半裸写真，瞬间收获了无数宅男粉丝。风格十分大胆，凭借着不俗的美貌，谢莲舫很快又开始在多部电视剧中出演角色。而这顺风顺水的一幕，与当年他的祖母陈幸村在上海攀附日本高官时多么相像。当然，谢莲舫在娱乐圈混得风生水起的时候，他突然发现这份工作并不是自己最想做的，于是毅然决定转型去了电视台，还成为了著名的电视台主持人。当时他接档的工作是播放时政内容，这使得谢莲舫掌握了很多时政消息，也阴差阳错地为他后来跻身政界积累了经验。不过很快谢莲舫的事业就按下了暂停键，因为她在电视台结识自己的丈夫村田信之。要知道，日本是个典型的男权社会，女子结婚后只能相夫教子，这事儿没得商量。毕竟即便是一些日本大人物，一旦结婚也只能放弃自己打拼的事业。所以婚后谢莲舫辞去了电视台的工作，安心在家带2个孩子。你们以为谢莲舫的人生就此安定下来了吗？那可就大错特错了。重头戏恰恰到现在才拉开序幕。在相夫教子的过程中，谢莲舫发现日本国内的教育存在很大的问题，而那些问题只有政界人士才能处理。于是向来大胆的他于2004年参加了东京议员选举，正式涉足政界。当他在那场大选上高票胜出时，整个日本政坛都震惊了。他也得了个日本希拉里的美誉。在这之后，他就像一匹黑马在日本政坛界横冲直撞，一举被提拔为行政刷新特命担当大臣。而这一重要的职位在谢莲舫之前从未被女性担任过，再往上晋升那可就是首相了，以至于安倍晋三把他视为自己的头号敌人。当然，当他野心膨胀的那一刻开始，就注定了会走上背叛中国的老路。当他官还没有那么高的时候，曾表示钓鱼岛是中国的，这番言论在日本官员当中实属少见，以至于一时之间赢得了很多国人的好感。不过事实证明，有些骨子里就带上的东西，后天是怎么改都改不掉的。就比如汉奸行径。就在谢莲舫发生没多久，有媒体再度问他同样一个问题时，为了获得更多选票的谢莲舫毫不犹豫地改口称钓鱼岛应属于日本，还表示这是毫无争议的事情。此话一出，无数国人这才发现自己当初瞎了眼，选择相信一个汉奸之孙。而随着他公开站队太过明显，以及触犯了一些政治错误，日本政坛中的不少人都开始大肆攻击他。再加上狂立人设的谢莲舫其后被爆出婚内出轨的丑闻，使得他在日本民众中的人气大大下跌，并且因落选而被迫离开了政界。很显然，在日本人的一众欢呼声下，曾经平步青云的谢莲舫最终还是断送了自己的前程。总而言之，不管处在什么时代下，官场上的成败都在一念之间。
而一旦卷入了政界的腥风血雨，想要全身而退是绝无可能的。谢莲舫就是最好的例子。尽管作为一个汉奸后代来说，他能攀爬到日本党首的位置当真不容易，但官再大也有跌下来的那一天。而谢莲舫不仅跌下政坛，还落得家离子散的悲惨结局。要说这一切应该归咎于谁，谢莲舫的心中应该早有答案，毕竟他无法埋怨任何人。对此大家怎么看呢？欢迎在评论区留言讨论。如果觉得视频的内容不错，请长按点赞，咱们下期再见。